曾经下旨令，此事要严加保密。可现在偏偏朝野上下都知道，怕是有人心有不甘，想把事情闹大，事情越大越乱，他就越安全。傅贵妃，如果你们姐弟二人真的是无辜的，为何要极力阻止彻查此事？此话从何说起？难道皇后娘娘没有查问过吗？ 前后费了大半个月，什么都没有查到，反倒是听说娘娘碰到怪象，吓得魂不附体了。正因为如此，所以本宫才要继续查，要不然之前的所有努力岂不白费了？娘娘查之前，有两个人想让大家见一见。这位是跟在皇后娘娘身边的贴身宫女叶凝之，这位是跟了娘娘7年的宫女陈雪。 你们两个在永德宫听过什么，见过什么？尽管一五一十的告诉皇上。启禀皇上，其实皇后娘娘早就知道丽贵妃怨气不散，会回来找她报仇，所以她一早就去了子午山，请了5个道士，回来日夜保护她。可巧的是，那一晚，丽贵妃的冤魂怪象出没在大榕树下，缠住路过的傅师贵。 并杀害了宫女小花，就在这个时候，5个道士立刻出动，将风言风语的傅师贵抓了起来。那后来如何？后来，皇后娘娘就立刻命道士开坛做法，要将傅师贵身上的怪象恶鬼通通给打出来。这恶鬼呀，他的惨叫真的是历历在目。 左一边，右一边，一个个恶鬼全都给打出来了。这个时候，皇后娘娘却笑了。她说：“恶鬼虽然已经没了，但恶人还在。” 叶凝之，你以为帮着富贵妃来对付本宫，她就真的可以帮你救魏广吗？你别做梦了，千万别忘了，你和魏广也是她的罪证。皇后娘娘何必如此激动呢？不管叶凝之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，不妨听一听再下定论。当晚，小华她挺了过来，御医说：“小华有救。” 可是皇后娘娘却命人将她活活掐死，再烧毁尸体，落得个死无对证，目的就是为了嫁祸给傅师贵。傅师贵他六神无主，这个时候皇后娘娘就找到了傅贵妃，让她谎称自己得了怪病，要离开皇宫。如若不然，皇后娘娘就将傅师贵凌迟处死。 并且还要将整件事情公告于天下，让傅贵妃再无颜面见人。确有此事。皇上，这件事情臣妾本不想提起，可是为了证明清白，臣妾也是无可奈何呀。这件事情不仅奴婢清楚，朗坤、陈雪、李总兵他们都是见证人。 叶凝之，华衣美传，龙楼凤羽，所谓的母仪天下，人中之凤，原来都是梦一场。但是。 本宫不会这么悄无声息的走的，本宫就算走，也会走得轰轰烈烈。到看百年之后，后人会如何评价此事，看他们会站在哪边。你要做什么？富贵妃，你别怕，本宫只不过在永德宫备了几桶火油，到时候来一个玉石俱焚罢了。来向皇后，快！皇后娘娘，娘娘。
您这又何苦？你不过就是本宫身边养的一条狗罢了，有什么资格在本宫面前乱叫？让开！皇后，你对凝芝所说有异议，一一反驳就是了，何必闹到如此地步？反正我说什么你们都不会信，我何必要在这儿丢人现眼呢？我是高公公，我是被皇后害死的。皇上，皇太后，刚才奴婢讲的故事动听吗？可仅是凭奴婢，怎么样也想不出这么天花乱坠的说辞吧？这全都得仰仗咱们的严宽，严大人。看着我干什么？气我抢了你风头啊？你没有看着我干什么？心虚啊？叶凝芝，你发的什么疯？严大人，欺负大会结束之后，劳烦你为叶凝芝驱邪，将他带走。你们谁敢抓叶凝芝，就是跟本宫过不去。想抓他，有本事先抓了本宫。皇上，皇太后，刚才我说的的确是故事，但现在说却是事实的真相。什么冤魂怪相、红面贵妃、四脚太监、大力无穷、石将军，这些通通都是假的。只有一件事情是真的，就是他真的杀了徐小华，企图瞒天过海。一派胡言。李总兵啊，你还记不记得这颗药啊？这颗和在棺材铺你想采的那颗是不一样的。魏大人叮嘱过我，重要的证据都要做一份假的，所以我在你们知道我之前就把真的药和拜师帖藏在了神坛下面，这颗才是真的。怎么？今日忤逆朕的不止李总兵一人吗？让他把话说完。想必大家都看见了吧，傅师贵之所以会被大家误会成中了邪，是因为他会跳舞，而且神态舞姿跟十几岁的小姑娘一模一样，这可是很难模仿的。不过奴婢偏偏知道这是为什么。这是他们的拜师帖，傅师贵姐弟当年孤苦伶仃，无依无靠，拜师学武。他们俩扮成姐妹花在集市上跳舞，这上面的手印跟傅师贵的手印是一模一样。还有第二张拜师帖，这是他傅宇师父所写的。你们听到的傅师贵身上的六种不同声音，其实就是傅宇。你冤枉我！我冤枉你是吧？那个村子起码有30个人证明你学过傅语，要不要我把他们一一叫过来指证你啊？姐，李总兵，啊，李总兵，别走啊！啊，没脸见人啊！给大伙看看，怎么回事？怎么这样？叶凝芝，我不知道你在玩什么把戏，但是太后是亲眼看到六个幻影从她身上走出来的，难道太后会骗人吗？你这样岂不是辱没太后？富贵妃，怎么不说下去了？是不是觉得被蚊子咬了一口啊？
皇太后，你每次产生幻觉的时候，是否都觉得被蚊子咬了一口？是，的确如此。皇后，你呢？没错，本宫也觉得方才是被蚊子咬了一口。皇上，这是一种从月灵国传来的暗器，里面有一根毒针，像毛一样细，轻轻一吹就吸附到人的身体里面，找都找不见，而且还会迅速地产生一种强烈的幻觉。原来如此，原来是手段暗器，还真以为有鬼怪。姐，有条龙！姐，没有龙！快把我抓住那条龙！真的有条龙！快把我抓住他！没有龙啊！就在那边，就在那边！王振如此宠爱你，就在那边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你处心积虑的谋划。华山县，妇人心更险呐。姐，没事吧？皇上，拆穿他们诡计的是魏大人，破解他们骗局的也是魏大人。这一切都是魏大人的功劳。冷静点啊！可是现在魏大人危在旦夕，富贵妃为了控制奴婢，扣住了唯一能够救魏大人的医生江红雪。皇上，岂有此理！快将江红雪请出，为魏广诊治，任何人不得阻拦。